国军弟兄顶着艳阳，忙着清理泥沙。木兰地台风后，台东红叶村可以说是惨不忍睹。放眼望去，大片土石滑落，光是红叶国小后山的崩塌面积就有4.8公顷。不少民宅遭土石掩埋，总统蔡英文在25号上午前往当地视察灾后重建。这将近10天所清理的状况，所以水已经正常在流动了。把所有的这个资源啊，能够动员的。 能够做最有效的动员，那么把我们这个灾后的重建当做是我们最优先的项目。蔡总统深入了解救灾进度，而居民生活上的不便也一一倾听。辛苦了，辛苦了。台东的居民常常都要受到天然灾害的考验，我希望我们的族人可以。 在一个安全的地方重新安置，那让他们有一个安居乐业的地方。只是现在又面临梅基台风的侵袭，前一波伤害还未复原，台东居民想要重新站起，恐怕得先挺过这次的考验。大爱新闻台东报道。